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要闻天下。制药巨头默沙东近日宣布，美国 FDA 拒绝了其针对慢性咳嗽治疗药物 Gefapixant 的新药申请。如果您觉得视频有帮助，不妨先点个关注。默沙东的 Gefapixant 是一款非麻醉性、口服的选择性 PRX3 受体拮抗剂，用于治疗成人难治性慢性咳嗽 RCC 或不明原因慢性咳嗽 UCC。FDA 对其新药上市申请发出完整回复函，认为申请缺乏足够证据证明 Gefapixant 在治疗 RCC 和 UCC 方面的有效性，这与 Gefapixant 的安全性无关。默沙东研究实验室全球临床开发高级副总裁 George Coughlin 表示，鉴于目前没有经批准的治疗难治性或原因不明的慢性咳嗽的药物，我们对 FDA 的回应感到失望。他还补充说 ，CRL 与 Gefapixant 的安全性无关。公司正在审查 FDA 的反馈，以确定下一步行动。请点击关注要闻天下栏目，获取更多医药前沿资讯。记得分享给身边的朋友们，让更多人了解这一重要的医学突破。治疗方法和用药请遵医嘱。感谢您的收看。